他是我未婚夫。啊，这小子怎么配得上？喂，你怎么说话呢？下次演戏你还是找个像样一点的人，唱这个哭。我命令你向北天道歉。我从不会向弱者道歉。我叫秦天云，是秦家少主苏北天。秦公子何必行此大礼？秦律，你来的正好，看看你请来的都什么人。北天，你没事吧？面子是自己挣的，不是别人给的。